台大病院甲中研院研究发现，讲不孕症的妇女的肠仔内底有一款叫做无害梭菌的细菌，会抑制黄体素的浓度。未来有机会当透过补充黄体素来提升不孕症的治疗效果。 较早一寡不孕症妇女伫人工生殖治疗过程，都爱用口服、阴道透剂，也是注射方式，用来补充黄体功能的不足。不过，即马台大病院甲中研院研究发现，不孕症妇女的黄体功能不足，可能是甲体内叫做无害梭菌的细菌有关。有没有可能是这个细菌造成，因为它造成黄体素的代谢影响，所以进而造成这个妇女不孕的原因，没办法排除，有可能。 研究团队发现，不孕症妇女往往因为体内黄体素含量不足，致使器官移植治疗失败，也是早期流产。不过，口服黄体素补充方式，部分患者总共已经接受标准，也是更加高剂量的黄体素，伫血内也是组织内底的浓度也是无够，致使也是未调体，也是增加流产的风险。研究团队更进一步证实，伫细只鸟鼠的实验，无害梭菌会干扰细只鸟鼠动静周期甲卵泡发育。 相当是对咱人的排卵周期造成影响。临床上把它使用从一种分子标志来进行快筛，都透过很快速、很简便的一些分析方法，我们就可以来评估说这个不孕症患者他是不是可以适合来做这个口黄体素的疗法，还是他可能需要 使用那个肌肉注射。透过这项突破性的研究，未来可望为不孕症治疗带来新的医疗方式，帮助不孕症患者得到个人化的最佳黄体素补充策略，提升治疗效果甲成功率。记者综合报道。